色小轿车车顶凹陷，引擎盖掀起，罪魁祸首就是旁边车架已经摔烂的黄色吊臂。一早工程人员就赶来善后，直接攀在吊臂上拆解运离，现场一片凌乱，钢筋支架散落一地。大概30几公尺高，掉到那个地面，它砸中2台车，那其中一台是拦腰砸中。新竹28号晚上7点多刮起11级强风，这架吊臂不堪吹袭，从28层楼高的工地直接坠落，刚好砸中停在工地旁的轿车，因为撞击力道过大，轿车还弹到对向车道。不过幸好车上没人，当时也没有人车经过，没酿成伤亡。不过不堪狂风吹袭的还不止施工吊臂。被封锁线团团围住，蓝色的加油站宝宝戴着手套躺在地上，好像在说“拜托扶我一把”的样子。杜鹃带来的强风，连加油站宝宝都被应声吹落。民众看见这样的场景，还忍不住拿起手机拍照。吓一跳。有啊，很恐怖啊，原本在上面啊。强台杜鹃对新竹地区虽然不是首当其冲，但最高风速高达11级，也让新竹街道一夜过后被吹得一团乱。招牌、看板、路树倒的倒，掀的掀，光是善后就得耗费不少人力。TVBS 新闻陈世明、刘启如新竹报道。